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做一个冰箱贴。这个磁铁我买的是大的那个是15毫米的，小的是8毫米的。两个的话就是反正吸力还可以。拿出适合的模具，然后调一杯滴胶。滴胶的话，你就调自己喜欢的颜色，因为那个底色的话，稍微就是实色一点的话，可以把那个磁铁的颜色盖住嘛。所以我调了一个深蓝色，因为但是也有一点透，就加了一点黑色。不过我黑色是加多了，然后还加了一点那个粗的水晶粉，就闪一点。然后就把调好的胶就倒到模具里面，慢慢倒，然后后面用那个倒好以后，用牙签把各个边角底部戳一下，就把那个气泡，怕底部有气泡，就把它给戳上来。然后这些都弄好以后，就把那个磁铁放到模具里。磁铁的位置调整好以后，就可以把胶水放到旁边，静置大概7、8个小时吧，也不用等胶水完全干，然后就可以拿过来，准备棉签或者海绵棒，蘸珠光粉，直接在那个半干的那种胶的表面蘸颜色，这个颜色怎么涂抹就是按自己的喜欢来吧，加一些涂好以后加一些闪粉啊、亮片啊之类的，就都是你自己想怎么加就怎么加呗。最后的话都装饰好了以后，就用 UV 胶封层。一般的话，我喜欢封2层，因为封第1层的时候，那个 UV 胶，因为那个表面可能还有一些浮粉，那个 UV 的表面，你只封1层，可能表面就不太光滑，不好看，所以我一般都是封2层，这个看自己吧，一般封2层会好看一点。就我们视频里的这几个模具的话，用那个小的8毫米的那个磁铁就足够了。把它粘在冰箱上还蛮轻松的拿下来的。然后那个大的15毫米的那种，粘上去的取下来稍微要用一点力。可能你在做更大一点的那种模具的时候，就15毫米的就适用一点。我们这种小的模具用8毫米的就足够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的话请帮我点赞哦，谢谢。